今天给大家讲解一下西伯利亚森林猫的日常护理。感谢模特蓝宝小朋友。洗护之前呢，先要清理耳朵以及剪指甲，以防洗护过程中被意外抓伤。先讲解耳朵的部分。猫咪的耳道结构比较特殊，我们不建议用棉棒进行清理，因为用棉棒有可能把脏东西推到耳道的更深处，所以我更推荐大家用洗耳药水。首先把猫咪的耳朵翻开，在耳朵里滴入3到5滴药水，随后合上耳道揉搓，这时候可以听到药水的滋滋声，适当揉搓一会儿，让脏东西溶解，然后等待小猫将脏东西甩出即可。另一边耳朵也是同样的操作。然后我们拿出女生常用的洗脸巾，擦拭猫咪的外耳道，将外耳道残余的脏东西都擦拭干净，这样在清洗过程中毛发就不会被耳道里的脏东西污染。接下来给小猫咪剪指甲，要注意不要剪到血线，不然猫会很痛并且出血。蓝宝的爪子好可爱，黑黑。正常小猫的前爪有5个指甲，后爪有4个。记得定期修剪，不然指甲过长会扎进肉垫里。修剪后爪的时候，可以把小猫抱在怀里，这样它们更舒服一些。处理好之后，我们来看看猫咪的毛发状态。蓝宝目前是比较的油的，出油严重的区域主要有背脊。未绝育的猫咪尾巴通常也是出油严重的区域。扒开尾巴上的毛，能清楚地看见褐色的氧化了的油脂。吃肉的时候经常会弄脏的前胸也会有较多的油脂，爪后也是常见的出油区域，不能忽略。在开始清洗之前，要先进行梳理，把身上的浮毛清理出来。有毛结的话，也要在这一步疏通。这里我们用到的是一把长短梳，有条件的家长可以选购客家的507，当然其他平替的长短梳也是可以的。因为这种结构的梳子可以更好的把浮毛带出来，也可以很好的开结的同时不伤毛。长毛猫一般建议3到5天就进行一次梳理，这样不仅能有效减少家里掉落的毛发，也能促进猫咪的血液循环。长毛猫的胳肢窝下面也是特别容易打结的地方，这些地方要尤其注意梳理。屁股这一部分也要注意梳理，因为这是它们毛发新陈代谢很快的部位，所以掉毛浮毛也很多。梳子上有少量浮毛都是很正常的情况，猫咪也是有正常的新陈代谢的。梳理完成后呢，我们就可以正式下水洗澡啦。冬天的时候可以先在底部放一些热水，这样的话小猫在入水的时候不会一下子太冷，以免造成感冒。首先用到的是去油溶液，大概涂到手上是有点黏滑的状态，就是已经调配好了。接下来把溶液涂抹到之前提到的出油区域，包括耳朵的背后、背部的中线，这里需要把毛发往2边分开，让溶液充分浸润发干。以及它的尾巴部分，同样需要分开毛发。涂抹溶液后轻轻按摩，让油脂更快的溶解。轻轻一捋就能看见被溶解的油脂，滴答滴答的落下来。重点部位去油后，其他的地方也可以涂抹去油溶液，给全身进行去油。gel 也不要落下哟。蓝宝洗澡好乖哦。按摩过后再进行反复的浇淋，让油脂尽可能充分溶解。可以看到原本干净的水已经变得非常浑浊了，里面都是被溶解的油脂。现在就可以进行冲洗，把身上的溶液和油脂都冲下来。每次使用下一步的浴前都要彻底冲洗干净。水温应该略高于人体体温，水温太低容易感冒，水温太高则会烫掉底绒。洗完澡猫咪会大把大把的掉毛，洗到毛发摸上去像洗干净的盘子那样，手感发涩就算是冲洗干净了。接下来再次蓄水，大缸大概到这个位置，如果是小缸则可以到下肢这个位置。接下来使用2号浴液，按照液说明的稀释浓度进行稀释，用花洒的水流激发，将1半左右的浴液浇淋在背上，顺着毛的方向往2侧揉搓，切记不要来回打圈揉搓，否则会导致毛发打结。这时候可以取一些剩下的浴液清洗头部，特别害怕水的小猫咪可以跳过头部，
刚才剩下的液液可以对重点部位进行清洗，例如耳背，例如直腰翅。充分揉搓过后，也是要进行反复浇淋，让液液深度的清洗猫咪。偷偷给蓝宝做个墨吸干，可以看到浮沫之下水还是有些脏的，这些都是深度清洁后带出的脏东西。到这里就可以把暗号浴液冲洗干净了。冲洗前不要忘记调试水温，依旧是略高于人体体温。冲洗到摸上去有点涩涩的手感，就说明冲干净了。随后再次蓄水，我们要上弹力素了。经过去油和深度清洁，现在毛发在水里已经是根根分明的状态，稀森的第3层背毛也非常明显能看到。弹力素的稀释浓度按照不同产品说明，稀释即可。一般来说，弹力素或者 SPA 膏我们都用搅拌机打发，没有搅拌机的话呢，也可以直接用花洒冲水打发。打发后用手稍微搅拌一下，然后全部浇淋在小猫身上。同样也是顺毛按摩，将弹力素揉搓到毛发里头，反复浇淋按摩大约5到10分钟。这时候能看到毛发在水里状态已经非常漂亮，随着波浪摇晃像海草一样丝滑。毛巾我们家用的是高克数的酒店毛巾，吸水性能比较好，大家有更好的选择也可以自行选购。洗净出锅前可以提前预热烘干箱，温度设置36摄氏度，这样可以降低洗澡水和烘干箱的温差，从而预防感冒。有烘干箱的家庭可以直接放烘干箱，没有的话，我们接下来将进行手吹教学。手吹前先稍微梳理一下毛发，把毛发梳开，这样不容易打结，也能更快的吹干。手吹的时候要逆着毛发吹，从发根吹向发梢，肚子、胳肢窝、四肢内侧都不要忽略，都要吹干，不能有潮气，否则猫咪的皮肤病就得不偿失了。吹干后用梳子再稍微疏通一下，带出多余的浮毛。这时候的毛发应该是油光水滑的，特别漂亮。冬天我们建议再喷一下静电喷雾，防止毛发起静电。要离得远远的喷，像鱼粉一样撒在毛发上。喷完再进行梳理，让喷雾均匀附着。最后来看看洗完的效果吧。希望今天的视频能帮助到各位铲屎官，让主子们的毛发都漂漂亮亮的。技术要点总结：